欢迎来到艾伦的正念交易频道。今天是2026年的3月12号，是一个周四。美股运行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时间节点，所以我们今天有必要来录一期视频，记录这个结构的转换。回到盘面上，今天各大指数悉数收跌。那么如果我们打开一下之前一直使用的维加斯通道来看一下，道琼斯指数今天是正式跌穿了维加斯通道的下沿，之前是209天一直在维加斯通道之上运行。同样，今天跌幅为 1.78% 的纳斯达克综合指数科技指数尾盘的一轮急跌刚好怎么样，也把价格带到了维加斯通道之下，所以现在纳斯达克指数是和道琼斯同步开始了第一天的下跌序列。回到标普百，标普百现在的位置刚好卡在哪儿？卡在维加斯通道的上下轨之间，所以今天标普百看起来还没有断啊。最后看一下罗素2000罗素2000同样今天是一个 2% 的跌幅，和标普百一样，卡在了维加斯通道的上下轨之间。为什么我们要来特别的关注一下这个位置？上一次跌穿维加斯通道的下轨还是什么时候啊？上一次跌穿维加斯通道的下轨，如果我们翻一翻视频可以看到，正是2025年的2月27号。跌穿通道之后，后面的事情我们都知道了，就是特朗普关税言论和关税政策导致2025年的4月份是一轮大跌。如果我们把纳斯达克指数的 K 线图缩小的话，可以看到再上一次跌穿维加斯通道是24年的8月份，这个时候就是日本强硬的鹰派加息导致了全球股汇双杀，那时候日经创下了历史最大跌幅。回顾了前两次跌穿了维加斯通道之后，那么这一次和上一次将会有什么不同？我们现在还不好猜，因为市场的结构、市场的波动方式和市场的预期都产生了新的变化。所以在这儿我们不得不提高警惕啊！那么当维加斯通道下沿被跌穿的时候，如果没有办法收复的话，市场很有可能将进入进一步的下跌寻底的状态。所以这个时间节点是重中之重啊！如果看不准，可以把仓位降下来。接下来的任务就是防守守住本金的安全，这是围绕着维加斯通道中长期走势的一些看法。至于短线的行情，其实在这些位置市场没有办法进一步打出向上行情，也不足为奇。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们是不是还可以用其他的办法来观察这个市场的走势？比如我们打开一组红蓝双线的趋势线。其实市场现在处于什么状态？指数的价格是位于双线之下，已经有25个交易日了。仅仅用红蓝双线，我们是不是就可以把这1年多以来的行情非常明确的划分为几段呢？比如这一段行情1，这是行情2，是吧？这是行情3，是吧？这是行情4，这是
行情5，现在是行情6。我们频道中一直所提倡的如何用清晰而理性的节奏来观察这个市场，进行自己的操作和仓位的分配，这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办法。就是我们用这样的眼光去观察市场里面的一些热点股，会发现上涨的股票它的结构往往是高度相似的。比如今天涨幅榜上居前的 CF 工业控股，再比如陶氏化学，比如西方石油，再比如康菲石油，这些近期一直处于上涨形态的个股，我们可以看到，首先是维加斯通道站稳，再就是红蓝双线呈上涨的多头形态。在这个多头的排列组合之上，个股上涨是比较容易的。同时这组红蓝双线呈现死叉空头排列的局面下，我们也可以看到个股是很难轻易摆脱这个下跌趋势的。每到此处，是吧？价格就打出停止的行为。所以这组线的作用可以和超涨形态结合在一起，相辅相成。像这些股票是不是很容易就被两段化的来区分开了而且这不是个例，就像现在特斯拉，其实特斯拉已经在红蓝双线的下跌趋势里面运行了45根了，每到了蓝线的附近，价格就打出停止行为。再比如我们之前讲过，从超涨形态之中退出来的谷歌，那么谷歌现在也是被这组红蓝双线趋势线牢牢的拿捏住了，是不是？每到这个蓝线附近，价格就出现停止行为。再比如甲骨文，是不是同样的形态这样的例子有很多有非常多，我们就不一一列举了。那么这组红蓝双线呢，既可以包含在我们说超常态和平庸态之内，又可以解释在平庸态之内发生了什么，为什么结构还没有产生转变。这个是近期非常有趣的一个发现和大家分享一下。其实用这种眼光去看大部分个股，就像美股7大里面的微软，是不是也是一样的？维加斯通道失守，红蓝双线失守，轻易打不出多头形态。像亚马逊，当下的格局是不是一样的呀？维加斯通道失守，红蓝双线失守，这样的例子还有很多很多，好，我们今天就说这些。有哪位朋友对于我在视频中提到的维加斯通道、超涨超跌形态、海归交易法和隐藏起来的均值回归策略感兴趣的，或者是对具体某一只个股的走势有所疑惑的话，或者是对资金增长有需求的话，欢迎朋友们用邮件来联络我。我始终是抱着一颗感恩的心和一个开放的心态来和大家平等的沟通和交流。好的，最后艾伦祝福屏幕前的每一位朋友今天都能够过得健康、平安、喜乐，生活中充满了美好的希望。好，我们下期再见。